欢迎收睇东网点评，我系奇哥。美商教骨文公司据报有意加入竞标抖音国际版 TikTok。外媒指出，甲骨文行政总裁埃利森除了是甲骨文的高层，同时也是特朗普的支持者。听听英国广播公司的文章分析。据报道，甲骨文公司已经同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初步洽谈，正在认真考虑是否收购这个在美国、加拿大、澳洲和新西兰市场热爆的影音分享应用程式。美国总统特朗普对此表示，甲骨文是一间很好的公司，如果收购 TikTok 美国业务一定会做得很好。英国广播公司文章指出，甲骨文行政总裁埃里森是特朗普的支持者，今年二月在加州的私人高尔夫球场和庄园为特朗普举办募款活动，有很多政商名流参加。特朗普之前曾经高调指出，有可靠的证据显示字节跳动公司利用 TikTok 危害美国的信息安全。 TikTok 的母公司字节跳动必须在90日内完成出售它在美国的业务，否则将会在美国遭到封禁。而如果美国公司收购 TikTok 美国业务成功，美国政府应该得到售价中的一部分报酬。美国微软公司早前曾经公开表示，已经同字节跳动就收购 TikTok 北美、澳洲和新西兰的业务进行讨论。社交媒体推特亦都向字节跳动表达收购的兴趣。而家甲骨文忽然杀出，为 TikTok 最终花落谁家再添变数。节目时间就到这里了，再会。